们 NLV 有来看 fireworks 吗 NLV 有 fireworks 咩？有啊，我 NLV 没有啊，countdown 到 NLV 10。有啦，你们会来看吗？我以前有来看，现在没有。我们每年都在 Valley 家过啊。哦。连 Valley 家看得到。那我们会自己做21个小票。第一次去玩啊？那我来做。你关掉软的。X6。多久呗？没了。